妈妈，谢谢你这长时间以来对我的鼓励以及包容，你都让我有了更大的自信。以后呢，我会尽可能的把我最好的成果呈现给你看，然后做到最好，尽我最大的努力，然后不辜负你的期望。祝亲爱的妈妈母亲节快乐，每次在我遇到困难与挫折时，都是您在背后给予我帮助，给予我肯定，希望在以后的每天都有更多时间来陪伴你。猜猜我是谁？ Hello， 妈妈祝你母亲节快乐啊！然后感谢你一直以来对我的付出和支持，我会继续努力的，节日快乐。妈，节日快乐，我祝你以后天天开心，快快乐乐，我以后尽量少惹你生气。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！然后在从小到大的点点滴滴当中，感谢妈妈的陪伴与帮助。然后不管在哪一方面的成功，都会有妈妈的支持与鼓励。祝妈妈工作顺利，健健康康。妈妈，很感谢你对我的付出，我希望自己不会让你失望，我永远爱你，在今后我也会带着你的祝福和期望走向一片光明的未来，节日快乐。